相遇问题中，两人是相向而行的，如果他俩改成同向而行，这种运动过程就被称为追击问题。比如兔小萌和猪小白相距30米，如果兔小萌每秒钟都比猪小白快2米，那每秒钟就追上2米。要追30米，一共需要追30除以2，得15秒。在这里，30是他俩的路程差，15是追上所用的时间，2是两人的速度差。这样我们就得到了追击问题的第一个基本公式，路程差除以速度差等于时间。跟基本行程问题和基本相遇问题比一比，都有时间，但路程和速度不一样。相遇问题里看两个人一共走，是路程和与速度和；追击问题里看一个人比另一个人走得多多少，是路程差与速度差。来试着用一下，兔小萌追猪小白，他俩相距60米，兔小萌每秒跑5米，猪小白每秒跑2米，多久能追上呢？每秒兔小萌追上5减2米，一共要追60米，那就得追60除以5减2的差，算一算得20秒，即路程差除以速度差等于时间。同样的，除了算时间，也可以算路程差或速度差，也就是速度差乘时间等于路程差，路程差除以时间等于速度差。比如还是兔小萌和猪小白，如果这次猪小白要跑30秒才被兔小萌追上，那他俩一开始离多远呢？要求的其实就是他俩的路程差，要算路程差得用速度差乘时间，一秒钟追上5减2米，要追30秒，算一算路程差是90米。再复习一下，追击问题中速度变成了速度差，相应的路程也变成了路程差，也就是速度差乘时间等于路程差，路程差除以速度差等于时间，路程差除以时间等于速度差。我要说的就这么多，接下来看你的咯，呵呵。